好，我们今天去给这个粉丝去做个，这是在别人做过啊，已经开过盘了，然后数据是没提出来，我们待会儿进无尘间给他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进无尘间之前，我们要把这个坏的盘还有配件盘，对，用无尘布把这外边的尘土给它擦一下，不然的话，开盘的时候就可以有时候掉进去。这个是在别处放了刺头更换过。那这个刺头已经给它摘下来了，马上摘下来。好的，我们把这个坏的刺头给取下来，先放这儿。因为坏的刺头本身它就坏了，我们就没必要保护了。来，我们开第二个。好的，我们把这个配件给它拆出来。好的，这个配件。然后撬的时候一定注意啊，慢慢的去撬。我们会把这个再放在里面，因为这一个刺头也挺贵的，400多块。我们要找一个垫片，把这个刺头给它垫起来。我们把这个刺头都给它垫起来，不然的话不保护，如果两个刺头粘到一起了，也报废掉。所以垫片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看着这个垫片的这个尺度，不能垫的张力太大，张力太大把刺头也会搞坏。这是个很细心的一个活。好的，我们把垫片垫到位，现在就可以拆螺丝了。这是固定刺头的螺丝。我们刺头顺顺当当离开了它原来的位置，啊，这个是从后边顶一下，不然的话它这也出不来。后边还有螺丝要取下来。大家不要模仿啊，因为董哥呢就是已经10几年的练出来的啊，就开了多少盘练出来的技术，这可不是说你随便拿一个盘去换刺头、更换刺头就会换好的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你没有上千块硬盘开盘的经历，这个换刺头是不是那么容易换的？而且还有一个环境，对吧？还有一个手法非常重要。看着整个这个工程师这个换一个刺头只需要10来分钟，对吧？但是你一换可能1个小时，但是不一定能换得上，换对，这是最重要的。所以小伙伴在家不要自己亲自去使用换刺头，因为你自己换刺头的时候会把刺头直接给你搞坏了，而且主要是环境也不允许。我们慢慢让刺头入位，然后来回动一下，看它是不是能真正的自己入位。如果能自己正常入位，那这个刺头就没事儿。看我现在有点打。好了，刺头放位，然后抽出来我们的垫片。再上我们的螺丝。这个刺头已经大概基本上90已经完成了，待会儿就是把螺丝打上去。切记啊！所以好多粉丝问董哥，为什么在无尘间操作，你还要吹一下表面的灰尘？因为你再干净的环境下，它也有，为了防止万一，怕里边丢东西啥的，我们一定要仔细看一下。我们在无尘间把刺头换完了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盘，然后能不能顺利的，就看董哥的技术高不高，然后就在这儿体现到了啊，看换刺头是否成功，成功就立刻就好了。很好，寻到正常。哦，有点慢啊，因为刚换完刺头可能慢一些，没识别到，没事，我们再重新加载一下，因为要走技术解锁模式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。因为刚换完刺头，可能这刺头不是很好啊，我们耐心等一下。好的，已经认盘了。因为换完刺头后它会很慢，而且有点异响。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访问山区吧，点按山区。好 ，OK， 能访问山区，我们就抓紧做镜像，因为这个刺头不是很稳定，
前后都没问题。那就本次视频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。